道路设计不良，老翁冲进路旁水沟网。我哪有办法给你的？整夜等着父亲回家，等到的却是一具尸体。前天嘉义鹿草乡的大排水沟出现浮尸，死者汪姓老翁疑似误闯便道，直接摔入没护栏的大排水沟溺毙。家属直到深夜等不到人，心急如焚报警。伊是七点，昨天晚上，昨天晚上七点，七点左右，啊，伊是去找上，伊来绿草，绿草要买点心，这个绿草冻在一个绿草，哦，安尼哦。啊，以前应该爱搁一个那个围墙，哎呀，这就是政府爱拍上啊。好，这政府有问题啊。政府还是。啊，政府都卖的。家属气愤的表示，一定会对县政府提出国赔。哦，叫你讲，迄离水的所在，甚至人伫遐把补贴都拢会倒落。对啊。这就是政府单位不做一个阻截的设施。警方将调阅监视器厘清案情。动新闻嘉义报道。